應該站埋。上父啊，願我堅決我行錯吧，要我問低你話，君神喜容啊，還留連半多下，帝女好輕宇宙，唯有為民生家。你總是落難料，奉舉為神民家。玉女來從下，你知難福為駙馬叉，你就會亂透令我眼衰銀牙。幾時定低共定佳話，媳婦下跪後用丫鬟，何說是得笑話？名分係你在下，你是我枕邊人，邊能為君神明而馬上禮吧？歸前要肯定，豈有玉兒拜神下，今次玉兒拜神下。你是無禮規嘅人嘛？尊卑不拘，看似風裏茶。知名有身價，都為什要分家？假如肯打呼是何假？你與相識，我希兒真下。我不是文家女我不是文家你話。任得我們變成我家下，豈會識緊牙說十分神？君神明你難歌啊，你是我真神，不對面裏獻書啊。君子完全用了小人，怎樣混意歌話？莫似東路第一家，若不是皇恩浩蕩，豈能稱王稱霸？鄉中繁華。你得表示低王家，更未爭功勞自花，往事如旁未也記否當今聲上回籠家，先世俗披荊話。你記否安祿山裏的楊貴妃起兵刃，攻破皇城，若不是我一貫忠勇，你父王又焉能重返京師啊？你諗下啦。縱有光芒，縱多恨難欺啊！呢個不知玉葉內，能講富貴花。你莫不
我中意唱中原好人，西南的天差呀。若不是我一門中擁抱山河，拜溝承諾以善別人天下。咁公花見到野山茶，他是雲歸古道夜鬼回啊！一大堂言多欺詐，非皇帝王家。居公子大有反面，周陵聖上萬歲之中啊！你哋欺裝有何須嗎？亂國將權勢欺難夫家。皇后你傳下，為憂在罵，我偏要話，我罵。你敢罵時我敢打。你仲有包天大，亂也不得啊！如果咧佢有助手，唔揸書有助手，你咧一定要有表情，將你嘅感情演繹喺塊面度，面部感情都好重要嘅。留心做少少對望啦，佢鬧你嗰時你望佢啦，你冇佢啊，佢鬧你啊，你望佢唔喐都唔喐咁等係啊嚇。OK，好，下一位。